大家好，我是郭成浩。根据一篇发表在 Nature Communication 期刊最新的研究指出，北极海冰最快可能在哪一年完全消失呢？一，2030年；二，2040年；三，2050年；四，2060年。答案是一，2030年。没错。2030年距离现在已经不远了，北极海冰融化的速度比我们想象中的快得多，而且科学家说可能比预期提前10年完全消失。因为在2022年的研究，科学家还推估北极海冰完全融化的时间点是2046年。北极海冰的消失是因为全球暖化的影响，此外还会造成永冻土层融化速度加快，陆地冰川的融化会产生地震，北极海冰大规模的崩解，大量淡水注入海水，会让海水密度降低，影响生态平衡，甚至可能引发海啸。利用地震仪监测冰川动态是一个新的应用。冰川破裂本身就是一个断层，破裂本身就会产生地震波，冰川移动与边缘岩体的摩擦也是一种地震波。一个地震仪可以监测到冰川好多种动态和行为，这是目前其他科学方法所做不到的。例如摄影机只能看到部分，而卫星遥测无法侦测到冰川底层的活动，因此使用地震仪监测冰川是目前的显学。在冰川上部件地震仪阵列可以监测整个冰川的活动状况，极地无论南极或北极，厚厚的冰层下若产生小小的裂缝，地震仪可以听到裂开的声音。如南极冰架很大，甚至比整个台湾还大，若提前知道它有可能崩解而造成海啸等等灾害，对防灾就有所帮助。灵敏度高的地震仪就是个预警灾害的好帮手，而且它所收集的融冰速度的数据是量化地球升温影响的重要资料。回到节目一开始所提到的最新研究，科学家还进一步指出，即使人类现在开始大幅减少导致地球暖化的污染，北极海冰仍可能在2050年的夏季完全消失，所以我们更应该要积极的节能减碳，保护大自然。